智熙与陈志强结婚已有一年，感情仍十分甜蜜。近日，她迎来34岁生日，除了和一群好友去露营，丈夫陈志强还惊喜筹备了不求婚的仪式。曾智熙透过社群晒出了当天的照片，只见她手上戴着钻戒，对着镜头露出甜美笑容。她在文中写道：“虽然当了一年的陈太太，但手指一直都是空空的，也很期待好友们能见证自己被求婚。”而丈夫浪漫求婚的当下，她忍不住感动流泪，眼里也只看得到陈志强为她戴上的钻戒，让身为寿星的她开心直呼：“今年生日不止获得了快乐，同时也收获了幸福。”值得注意的是，在和好友们的合照中，红师李运庆、林轩与 Junior 以及汪宇杰与圈外男友这三对情侣直接忘情亲吻，瞬间闪瞎众人，引来不少网友笑亏，主角光环都被抢烂，后面三对也太闪了吧。